想生小孩的夫妻要注意咯，你们的财产可能要跟彼此的兄弟姐妹一起来继承。这个故事是夫妻没有生小孩，父母也都不在了，老公遗产不会是老婆独自继承，老婆是继承1/2。根据民法第1138条规定，配偶是当然继承人，要依序跟继承顺位的人一起来继承。那第1顺位是指小孩或孙子，第2顺位是父母亲，第3顺位是兄弟姐妹，剩下的1/2，也就是老公的兄弟姐妹来均分。你这样清楚了吗？我是最懂你的资产工具箱 Mason。